朋友们好，今天又有好戏看了。这位粉丝呢，逛闲鱼看到一个3000块钱的4080，哎，这个4080怎么这么便宜呢？要知道好卡价格得小6000了，接近6000，这怎么才3000块钱啊？哦，仔细阅读一看，哦，原来是个坏卡，下面写的来个赌狗，意思说这个卡呢可能好也可能不好啊，那都看你运气了。反正是坏的，修不修得好看你运气。在最左上方，咱们能看到107个人浏览过，只有3个人想要，大部分人呢还是只是看个乐呵，望而却步，没人敢问，没人敢买。然后我这位粉丝就是其中一个胆大的，直接去问了，说这个卡呢是怎么坏的？他说就是洒水了啊，机箱上面漏下去水了，然后吹干了，然后也点不亮。卖家说是苹果14刚出的时候啊，他给他买了手机，然后呢，他给他买了个显卡，用手机换了显卡。那么现在大家说是14苹果更值钱，还是显卡更值钱呢？到底是谁亏了谁赚了？按理说这种显卡还是有点纪念意义的，怎么就坏了进了点水也没拆没修呢，就卖出来了？这也很奇怪啊。谈好了价格是2800成交，结果到发货的时候盒子找不着了。这个卖家呢承诺说，你确认收货，我再给你便宜100块钱。也就是说，这张卡呢是2700到手，价值2700块钱的4080盲盒，咱们今天就来开一个。这张卡呢原本也不是寄到我这儿的啊，寄到这个买家手里的。他到手呢检查，发现标签也是有，也是没拆过。然后他通过我的视频呢学的测量里边的这供电，这平时看我视频看多了，测显卡都会了。他拿万用表测里边的关键性的供电，组织呢都是正常的。哎，他就寻思，哎，既然不短路，那大概率是不是就能修好呢？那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拭目以待啊。这种进水的卡点不亮的，咱们也不用通电了，直接就是拆开吧，拆开看一眼，看看是什么地方进水了导致的不亮机。好，这张显卡呢我已经拆出来了，我看了一眼啊，直接给我吓出了一身冷汗。这进液的地方不大，但凑巧呢又是 P 叉供电和 1.8 供电，在这里进液了。这个地方要是进液出问题，那很有可能烧核心呢，烧核心的概率还很大。核心看上去倒是原装的，没有动啊，很干净，成色也很哇塞。虽然说现在测量的时候没短路，但是修的时候也没准短路啊，还是很危险的啊。虽然测到这里不短路，P 叉供电不短路，但是修的过程中没准也会短路。因为毕竟它坏的地方呢确实有点危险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咱们就看一看它今天的运气了，也看看我的运气如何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打算把进液的地方先给它刷干净，清理清理。咱们直接用洗板水给它刷一刷，刷干净，看一下是什么零件腐蚀了。咱们再来看一下具体下一步怎么修。清理干净之后，看上去比咱们想象的要好很多啊，只有2个电阻腐蚀坏了。只有2个电阻啊，这种咱们通过料板直接给它移过去2个电阻就可以了。这2个电阻不是反馈电路上的，也不会影响什么电压变高烧核心啊，只要移过去就可以了。刚刚花了点时间，这2颗电阻呢我已经换过来了。这2个电阻只会影响不输电，不会影响反馈，也不会电压变高啊。咱们呢就大胆的上机试吧。接下来把表笔出好，准备开机，看一下电压 0.9 出来了，没问题。电压正常，电流表这边刚才呢也有跳变，正常亮机的电流。看一眼屏幕，轻松点亮啊，真的是爽歪歪啊！这么简单的问题吗？2颗电阻啊，轻松秒杀。实际上就是 P 叉的 0.9 供电进液了没出来，导致的不亮机。驱动这里呢也是打上了，没有任何的毛病啊。接下来咱们装上摄像器，再去烤烤机测一测就行了，基本上应该是没什么悬念了。2700块钱入手，再加上运费，加上维修费，大概3000出头一点点。今天算是他掏上了，能卖个小6000。今天他这张卡能捡漏，我感觉纯属巧合，关门夹小鸟巧了，纯属巧合。按正常的这种进液应该是烧核心呢，这大家都等着看翻车呢，也没看着，你说气不气人？真的是太气人了。